别搞事情。准备让我的百米全崖上面去，给它烤了吧。这一只石头蟹，一只就可以吃饱你，而且哇，这一只好像，你看，是变异的吧？颜色是这样子的。哎，反正够大个就可以了。 这个花螺啊，你看一个海葵吸的好紧啊！现在把它给它弄下去，不然都不能烤啊！哎，马上又掉哦，吸的好紧啊！真的是什么鬼胎？你下去，然后盘蟹这边给它炸一下，今天就这2样了，可以了，早餐够了。 螺，这个螺要固定一下。我这拿个石头过来。哇，我昨天捡了好多石头在这边。好，好大一只螃蟹。螃蟹你也上来吧。哇，这个脚肯定超级肥。 现在正在烤，我在这边给它改造一下我的压变基底。大功告成！来欣赏一下我的鱼字书法，最原始的书法。这中秋节跟国庆节来临之际，我在这边祝大家中秋节、国庆节快乐。好，中秋节、国庆节来了，我们也要加餐，加餐。今天要烤好久啊！这个螃蟹也。 石头蟹也超级大个，这一只起码有半斤啊。然后这个螺啊，哇，这个螺你看都没炖净，我看来要加把火力了。我们把这个螺挑出来，然后清洗一下，把内脏去掉，然后再给它烤一烤，不然这个螺很难熟的。这个螃蟹现在熟了，哦，放在旁边凉快一会儿。 现在烤海螺要来点油了，哦呦，不来点油不行啊！看这海螺，好大一个！看一下，螃蟹好大个啊！哇，这棍的还是比较瘦一点，但是这个肉很好。 肉质很好，哇！这个季节据说是吃螃蟹的季节，但是还是要吃棍母的。这棍的肉质挺多，但是很瘦，跟它的体型不搭配。这么大一只，才这么一点点肉。 哇，有点瘦，太瘦了这一只。这个螃蟹要抓母的，都带膏带环的。
现在我们尝一下这个花螺。还有这个螺好吃，好脆，很有嚼劲。哇，今天盘蟹太重了，这么大一只，可惜了。这个叫什么螺？挺好看。但是很不高兴的，太阳越来越大，准备收拾一下回家。本期视频就到这边，喜欢钓鱼的朋友们记得帮忙关注、点赞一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